我们工厂从2001年建厂以来呢，为满足国内这个蛋白呀，包括油脂需求，就开始加工这个巴西大豆。我们近几年使用巴西大豆呢，基本上是从每年120万吨逐步上升到今年会达到160万吨，甚至有可能达到180万吨，差不多占到我们80%的这种份额。它主要的这个优势呢，就是巴西大豆在同样的价格前提下呢，它这个蛋白、含油都比较高，加工起来呢，车间也愿意使用。